现在我们来介绍这个飞机是航模 Volantec 的 Plane Star Epoch。好，现在我们要开始要起飞，先 check 它的 aileron、elevator 跟 radar。你好，来，我们开始要起飞。太高，可以。换一个降落啊，转弯，换油门。哇，那边有人有 video 拍他了，飞到特别远了。我直接看不到他了。哦，不错。真飞机也是差不多是这样子下的哦。这后轮转弯都很好。这些飞机是我们叫后三轮啊，就是两个大轮在前面，一个小轮在后面。这个方向轮是后面这个轮，我们叫后三轮。另外一种飞机，刚才你看那一台是前三轮，就是三个轮，前面有一个小轮，然后小轮是方向轮。所以这种飞机是头部比较向上倾，然后起飞比较漂亮。初学者我们通常是建议这种后三轮，因为前面轮下的话比较快。如果是前三轮前面的轮你是如果机飞机下去不好的话，所以这才叫做 Volantec Plane Star Epoch， 就是属于比较小那一台，有一台更大的是 Accent 有 flap 嘛？Accent 也是有 flap， 也是有 flap。对，这一台是很适合初学者飞的飞机，因为它价钱便宜，然后不是太难飞，还好啦。马斌说应该是第二台飞机哦，第一台看不到。其实也是可以啦，像你放陀螺仪这样载落来讲可以啦。如果你用陀螺仪就比较，因为它的 landing gear 还是用铁线，它不会歪，这个是一个好处啦。来讲，你瞬间了啊。它也是可以飞得很慢，而且这个如果你加多少啊？200块啊，可以买那个 floaters。90块，90块可以买 floaters 啊，就是什么叫浮筒啊？浮筒就是把那轮子换掉就可以在水上起这样。90块很慢啊，对，不会太大，不会太小，也不会太大啊。如果你附近没有什么地方的话，就去尝试。然后有谁有兴趣跟我们一起飞的话，可以留言，来，我们大家一起飞。我们的 videographer 很用心哦，开玩笑，可以做 full time 了可不可以上一个 job 啊？Deep cleaning, deep videoing。马斌，这个飞机可以飞多久啊？10分钟。电池多大？2200 3S 可以飞10分钟。奇怪，马斌买的电池啊，可以飞10分钟哦。我的电池全部飞4分钟5分钟而已。你的油门一直推到很高吧？对，我比较 aggressive， 我喜欢快大。但是今天飞慢小，因为飞机不完美。可以飞的不敢飞，敢飞的不可以飞。我第一次来这里飞，所以我没有带那个
比较贵的飞机过来给我看一下撞坏掉的，先熟悉环境一下。这个地方如果我们送了送了孩子上学哦，7点半之前就可以到这里，飞了之后还可以去上班。是真的，这个是真的，这个是很好的减压哦，各位观众。尤其是你啊，整天低头啊，对着电脑啊，对着 iPad， 对着电话啊。现在你来这里是向上看的，抬头。你看我们一直在抬头哦，没有低过头哦，抬头，所以是一个很好的 balancing act。然后第二，你可以晒太阳哦，维他命 D 多一点。然后第三，如果你有近视老花啊，现在经常往上面看得很远哦，应该可以帮助减低你的老花跟近视。哇，是不是很好的 salesman 啊？康登水电话，康登水喝，回家之后要用康登水 pH 9.5C 眼睛啊，让它眼睛复活的样子。康登水喝的，我们康登是基本呐，Vic Fake，那个不用讲了的，那个是 basic，the basis of good health。OK， 以后你飞飞机也要行。哎，他请过来看一下。看一下 Touch 'n Go， 哇，你的 Touch 'n Go 是 Jam and Go。OK， 来一个漂亮的 Touch 'n Go， 来一个漂亮的 Touch 'n Go 来啊，不爽了，真的讲真的不爽了，然后 redeem 了 ，redemption。Touch 'n Go 就是让它飞机轻轻的蜻蜓点水一上一下，然后再起飞。你可以看到它摆对方向了，把飞机速度比较好啊，漂亮啊！哇！这样子才是它，这个才是 Touch 'n Go， 对啊。如果再上一级的话，就是要单轮 Touch 'n Go。那个，这个就是我们要学降落的啊。对，如果是要学着陆啊，飞机着陆是其中一个最难的哦。对于初学者来说，其实飞机不难哦，着陆比较难。着陆是很难，着陆是最难的，因为你要控制到很多东西。速度、重量、风向啊，是，所以你的手指必须要练到很熟哦。马威现在有用 gyro 吗？有啊，马威已经不再用 gyro 了。gyro 就是陀螺仪啊，不再用陀螺仪是什么？厉害了哦，完全人马一体，金马一代是吧？人机一体。我们这里还有一个讲法，就是坠一机，长一智。那天我就学到了咯，飞机手机跳的，学到了原来，如果你飞机要在海上飞的话，防水功夫要做得很好。很多那种朋友啊，玩船啊，他说这么你没有防水的，防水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基本的测试，基本的工作，但是我们没有飞过吧？哦，开始涨潮了，潮越来接近我们了。开始了。刚才8点多现在。你现在风是从左边来哦，就是那飞机是逆风，所以你看到它飞得很慢。啊，不可以太慢哦，太慢的话，那个飞机向下俯冲的速度太快，你的轮子可能会坏掉。太快的话，你又失去控制。所以就是这样子，只要 balance， 要 balance， 对，所以就是说，为什么飞飞机不会闷的原因这样子，它会减压。飞机其实压力大的话，来飞一下，我准备好一些别的飞机。哎，其实这是我第一个50巴布，那时候威力还没有50。哇，漂亮，完美的结局，哎，有什么话讲吗？新手对新手有话讲。对新手啊，多一点出来玩了，不要一直看电脑，所以可以学习不多一东西。对，很大可能你的孩子以后做飞机师也不一定了。但是现在飞机师好像听起来又不是很吸引人了哦，要 MCO 2年不用飞哦，是吗？So OK，bye。